我想伐魏久矣，幸司马懿中计遭贬，时不我待，否则将遗恨终身。 创业未半，而中道崩殂，今天下三分，益州罢弊，此诚危急存亡之秋也。亲贤臣，远小人。 此先汉所以兴隆也，亲小人远贤臣，此后汉所以倾颓也。臣本不依，躬耕南阳，苟全性命于乱世，不求闻达于诸侯。先帝不以臣卑鄙，猥自枉屈。 三顾臣于草庐之中，咨臣以当世之事，由是感激，遂须先帝以驱驰。后知亲父，受任于败军之际，奉命于危难之间，尔来二十有一年矣。先帝知臣谨慎。 故临崩击臣以大事也，受命以来夙夜忧虑，恐覆脱不效，以伤先帝之名。故五岳渡泸，深入不毛，今南方已定，甲兵已足，当奖率三军北定中原，庶竭驽顿，攘除奸凶，兴复汉室，还于旧都。此臣所以报先帝。 而忠陛下之职分也。愿陛下托臣以讨贼心腹之效，不效则治臣之罪，以告先帝之令。陛下，亦以自谋，以资搜善道，察纳雅言，深追先帝遗诏，臣。 不胜受恩感激，今当远离，临表涕泣，不知所云。